上人第一天修行说，逆理流理同心念，菩提灵力同根神，对主核心根福田。这个时候慧根生子菩萨道，上人说你做得到的，我在那边说我们会努力来学习。所以上人，我们要和气生财，阿难去和气，我相信能生财，才华的财，相信能带动我们台南区可以来和气生财。所以在这边跟上人花心立愿。咱拄只四月师姐伊第一日报告的时阵，伊有讲上林问讲，恁敢有做到？我欲伫个遮甲上林报告讲，阮四中和气有做到。那我们呢，就大家觉得说，哎，这是阮的后点，所以阮每一个人都有责任、有承担，我们有这样的使命。结果因缘不可思议，我们在短短的两年之内，阮今年要阁扩编成两个和气。每一处拢是因为扩编的因缘，啊，就承担一处比一处更加重的使命。其实一开始我是足惊吓的，咱的资深师姐一句话，予我发一个愿，实在甲我讲，淑萍，你较少年，你爱承担，吼，那阮即卖年岁有较大，有足侪心情的菩萨。因嘛需要你来甲陪伴，你来承担会较顺啦。当董事长甲我讲起这句话的时阵，我突然间足惭愧，我伫想着上人、青丝陈宇，或者是志工早会，只要咱若无看到上人，咱就感觉无话可。所以我就想讲。既然咱袂用个失去上瘾，那但上瘾即摆搁伫咱个身躯边个时阵，是毋是咱爱做上瘾爱咱做个代志？所以我要甲上瘾发愿，吼，我以后一定会清耕福田，吼，然后来接引吼人间菩萨做上瘾所要做个，就是净化人心，祥和社会。天下无灾无难，请上人莫忧虑。拄只听到恁伫咧分享啊，我感觉真安慰，嘛予我安心呐、啊。每年啊，拢会为着讲吼，两年若到，啊，就有诶，就讲吼，啊，多一个爱互落来啊，啊，多一个人爱互起哩啊，为着迄个起落呢，我真烦恼啊。其实我开头就讲了吼，慈济人不是有起咯，咱是一个菩萨的团体啊。当初一真早以前吼开头，其实组织开始呢，啊拢也无分组啊，啊组织的志工第一个是我。所以呢，我永远拢是伫第一号的啊，吼、哦。那不管是访视啊、看灾啊，拢嘛我带头前啊。啊，迄当阵呢，就是啊，拢总是会员，一直到讲吼、哦，啊，有五个、有六个开始啦，才讲吼、哦，分组当初一组四个人，迄是已经真多哦，吼、哦。但是呢，时间不断地咧过啊，不知不觉啦，开始，咱就从小组而到大组，从四个人会当增加二十个，增加四十个，增加到八十个，搁较大组的增加到百外人啊！真的，我感觉就讲，啊，这百外人这个组长啦，敢无法度？会当认识每一个组员吗？咱的这个团体上重要，就是关怀。所以开始呢，要来给因分到迄个中间，声音都足大啦。咱的菩萨啊，是一个大家庭啊。菩萨本来呢，慈悲是平等啊，吼。咱无应该呢，有人上我上吼，来执着人我上。袂用个安尼啦，所以我就更搁在较想要安怎样赶紧呢？这个落实吼，分组第一
家庭互相关怀方便，再来呢社区经营方便，再来呢整个社会哎呀净化也是方便哦。所以啊，用了几啊年的时间啊，分组后来呢，我就开始讲吼，四合一，和和互协。每一个组织人拢嘛爱合心吗？四十多年来啦，组织呢，一旦从现在普遍到国际间，唔是我的一个人的力量，绝对唔是。就不管多一个国际间的人来啊，他都讲吼，了不起啊，等等啊，我拢会一直会甲解释讲吼，这不是我，我根本都拢无做着代志。其实做代志会当头力量安尼开阔吼，凝聚起来啦。这个形象是来自于所有的慈济人，任何一个人的都是很真诚、无私、大爱、付出。付出无所求，还要向人说感恩呢。我都会讲，您安怎样呢？去投入吼，人的家庭啊，安怎的破烂，安怎的垃圾啊，您安怎呢？去疼惜，安怎呢？去清扫，安怎样抚慰，安怎样陪伴？那无恁大家人安尼做出来，我嘛无话题好讲啊。所以呢，有这么这么多人，拢是真感动人的代志。恁的付出和组织安尼的成就，到底呢，我要提什么来回报恁呢？咱的组织人吼，真正是感觉讲已经到达了平顶关，咱无气嫌病人，无气嫌老人。咱经过在无气嫌，有犯过罪，咱感觉常常都是啊，去辅导啊，出来呢，因都报名吼，讲因要加入啊，咱嘛足欢喜，真特别的这疼惜吼，啊，给带入环保站啊，咱不断的宽容的心，包容他，不断用心嘛，一直给照顾，好伊呢。会当改过自新吼，唔免搁再行回头路。不管是吸毒的，不管是中酒毒的，等等啦，我们这一份呢，平等爱心啦，无私的爱，安尼一点点的付出，其实呢，咱大家人拢做到啊。只是干阿讲吼，啊，有两项互我担心，大家人呢，俗。不够力，吼、哦，就是讲真可惜啊啦，啊可惜吼，啊你甲我都会安尼小块计较一下吼，啊彼此之间呢，就感觉就讲吼客一下啦，哦都无免让，咱若对较多远的人吼，啊咧恭敬谦恭礼让吼，啊若对家己呢，都无伫迄个礼节的面顶行，所以呢是好舒服呢，也阁真挂心吼。咱啊，大家人啦，会当呢和和互协，会当安尼啦，我都会真安心吼。那搁一项就是讲呀，大家人安尼做到底呢？佛法恁捌偌多啊？师父定啊讲的道理，咱有去哩头壳底无？有入心无？有去体会无？那有呢？相信啊，这叫做法。现在天下灾难遐尼真多，师父是为佛教为众生，恁是爱佛心书记哦。咱要安怎甲佛教呢？会当好帮师父推动到全球，这爱看咱好奇的团体，互人感觉这叫做人文呐、啊。这个人文互人看会到的水，你的真心，你的厚爱。那就是呢，在迄个合的形象，互人看出来吼，迄、那个和啦，和合的形象，互人看出来。那安尼呢，在不管是什么款的宗教，伊都未排斥啦；不管是什么款的国家，伊呢绝对唔敢讲咱无好。所以咱佛教啦，
会当为咱台湾做起点吼，发祥地佛教的精神理念的，哎，用这个合和啦，汇合起来的水来当作协力，为天下众生的苦难来付出。阿弥，您了解无？好吧。真感恩您，看到这回看到您的历经总了后啦，真正是足有道气的吼。安尼呢，我开始会当安心了吼。啊，真正是啊，天下事乎我真担心。不过呢，咱爱有真多的爱心人来合力，感恩您大家人用心用爱付出，哎，继续落去哦。我后回过来吼，迄个划行啊、划船呐、啊，还要更多哦。好啊，今天先为您祝福。